今天带大家看看我们姜粉的一个包装出厂。刚刚我们已经看到了，工人阿姨已经把研磨筛选好的姜粉倒入了我们的吸粉机里面，姜粉会通过这个管道被吸入自动分装机里，然后按相应的重量装到我们阿姨拿的瓶子里。为了确保每一瓶姜粉的重量是250克足量的，我们还会又一次的人工称重。现在看到的这个就是我们阿姨的一个人工称重环节。下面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包装设备。把装好的姜粉放入我们的包装线上，会经过第一道的封盖，然后经过我们的喷码区，把当天的日期喷印在上面。这样的话，确保每一瓶姜粉出厂的日期无法再做更改。然后经过我们的一个贴标环节，贴上我们罗江源的专属标签，然后经过我们的封口区域，这样子就可以直接整理出厂啦。现在大家看到的都是咱们已经包装好了的姜粉。